月月，你们呀就别送了，我这就走了。大志，那行，但是你路上慢一点。好，你在家一定要照顾好咱爸，这咱爸刚出院，身体还弱，你给他多弄点排骨汤什么的。行，大志，这有我在家照顾咱爸，这你呀就放心的出去工作吧。真是辛苦你了，月月，这个家多亏了有你啊！你放心，等我忙完这段时间，我一定会补偿你的。大志，你这说的叫什么话呀？这咱们俩呀是两口子呢，这我照顾咱爸呀是天经地义的。那行，月月，要不我就先走了。行，大志，这你等一会儿呀，别赶不上车了，就赶紧走吧。好，大志，你这能不能不走啊？爸，我这次只是出差几天，这老板是特意安排我去的，这我要不去的话，这也不好啊。是啊，爸，这不是有我在家的吗？你呀就放心吧，我会好好照顾你的。这你呀就让大志走吧。是啊，这有月月在家照顾你，这我也放心不是。再说了，这你有什么想吃的想喝的，你就跟月月说，让月月给你买。爸，你就放心吧，这我在家呀肯定会好好照顾你的，这我每顿呀都让你吃大鱼大肉。行，儿子，那你路上慢一点。那行爸，那车在外面等着我呢，我就先走了，爸。爸，这你怎么又咳嗽了？你的感冒还没好吗？大志，这咱爸呀估计这2天又有点着凉了，你呀就放心吧，等一会儿我就去镇上给他买点药去。行，爸，你也是的，现在这么大年纪了，现在天也凉了，你呀一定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，别给着凉了。我知道了，儿子，你就放心吧。好了，大志，这你呀也别啰嗦了，你看那车都在门口等着你呢，就赶紧走吧。那行，月月，你在家照顾好咱爸。行，我知道了。死老头子，你看什么看呀？你是不是故意在你儿子面前咳嗽，不让你儿子走啊？没有，我就是嗓子有点不舒服。死老头子，这算你识相，就算我借你10个胆子，我看你也不敢了。行了，别在这杵着，赶紧给我做饭去。儿媳妇儿，你看我这刚出院，这身体啊还没有好利索呢，要不然你就别让我做饭了，你去做吧。我发现你这个死老头子，你现在是不是学会给我犟嘴了呀？我一天天的养着你这个废物干什么呀？行了，你呀别在这杵着，赶紧给我做饭去，听到了吗你？儿媳妇儿，你别生气，我去还不行吗？行了，你个死老头子，赶紧走吧你。这大志啊对我可真好，这钱啊又给我打过来了，等一会儿啊我就约我闺蜜逛街买衣服去。儿媳妇儿，你们先别玩手机，这我有事想跟你商量一下。有事儿？什么事儿？你这个死老头子，就赶紧说吧。儿媳妇儿，你看我这也出院这么长时间了，可是我这身体啊还一直没有好呢，这药也都吃完了，你看你能不能给我拿点钱，给我买点药啊？什么？又给我要钱？老头子，前几天我不是刚给了你30块钱吗？怎么这么快就用完了呀？儿媳妇儿，你给的我那30块钱，我都用来买菜了。我看你说的怎么那么像假话呀？这前天我看见你在房间偷吃东西，你该不会是拿那些钱买东西吃了吧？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，我吃的那些东西都是我儿子给我买的。什么？你儿子给你买的？老头子，这你儿子给你买的东西你也敢要呀？你知道你儿子一个人在外面挣钱有多不容易吗？你个死老头子，你说我要你干什么呀？你个死老头子，我现在看见你呀我就烦。你说说我这一天天的养你这个废物有什么用啊？一天天的看见你我就烦，我打死你，你个死老头子。儿媳妇儿，你别打了，我不要了还不行吗？别打了！死老头子，我打你啊，真是把我给累死了。行了，这你呀也别在这杵着了，那里啊有一堆衣服，你呀赶紧给我洗了去，知道了吗你？我知道了，我这就去。赶紧去吧，你个死老头子，你
你说说，你这一天天的在我家也干不了什么活，这跟养个废物啊也没什么两样，还不如往死了去了呢。静静，这等一会儿呀，咱们俩逛街的时候，你想吃什么呀？就跟嫂子说，这嫂子啊，请你。行，嫂子，还是你大方。哎，静静，你这说什么呢？这咱们俩的关系啊，最好了，走，咱们走吧，走。喂，大志，什么？你要回来？没有不欢迎，这咱们家你什么时候想回来就回来。行行行，那没什么事啊，我就先挂了。好好好，静静，这咱们俩走吧。哎，静静，这要不然你先回去吧，这我啊还有点事呢。嫂子，你这什么事啊？没什么事，静静，这嫂子呀改天再约你，要不然你就先回去吧。行行，嫂子，那我先回家了。行行。不对，这家里边啊还有那个死老头子呢，这我啊得赶紧回家看看去。老头子，老头子，死老头子，干什么呢？磨磨蹭蹭的，赶紧给我出来你！怎么？你就放心去吧。行行，那我就先走了吧。你路上慢一点。行行。老头子，看什么看呀？你在你儿子面前，你磕什么磕呀？你是不是想让你儿子告状？告诉你儿子，我在家打你的事，死老头子，我打死你！你个死老头子，死老头子！爷爷，我没有，我不敢。老头子，我见你是个胆子，你也不敢，我打死你！这不对呀，这怎么我每次出去，这我爸就咳嗽呢？是不是在暗示我什么？不行，这我得回去啊，看看去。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你个死老头子！我打死你！别打了，儿媳妇，我求求你了，不行吗？真是啊，把我给累死了。现在这你儿子啊，他也不在家，我们家我说了算，知道了吗你？行行，儿媳妇，我都听你的，还不行吗？算你这个死老头子识相，就算我借你个胆儿，你也不敢向你儿子告状。这我就实话告诉你吧，这当初啊，我嫁给你儿子，就是看到他有钱，可以啊让我过上好日子，可以在家不用上班，还有钱花。要不然就他那个熊样，我会看上他呀。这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儿子呢？我儿子为了这个家，为了你，你还有哪个不满意呀？还哪不满意？我处处不满意，尤其啊是对你这个死老头子。我现在呀，我是越看越烦，越看啊越来气，我真想我打死你！
爸，月月，你干什么呢？儿子，你可回来了！大志，这你怎么突然回来了呀？还我怎么回来了？这我走的时候，这我爸一直就咳嗽，我就怀疑，这没想到啊，月月，你竟然是这种人！大志，这你呀，听我解释，这刚才呀，我都是跟咱爸闹着玩呢。闹着玩？那是闹着玩吗？这我打你一顿，我说闹着玩行吗？大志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呀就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我知道我不应该那样对待咱爸，这以后啊，我肯定会好好照顾他的，你就原谅我吧。以后，我告诉你，没有以后了。你现在啊，立刻滚出我家，我1秒钟都不想看到你。不行，大志，你可千万别赶我走。你说这我自从跟你结了婚以后，这我也没什么工作，这你要是把我给赶走了，这我该怎么活呀？你以后的死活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这本来啊有幸福的机会摆在你的面前，你不知道珍惜啊，现在后悔晚了。大志，我知道我错了，你就原谅我吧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大志。滚，给我滚！我不想看到你，给我滚啊你！爸，对不起，我娶了一个这样的媳妇儿，让你呀受委屈了。可是儿子，你这把他赶走了，这以后你该怎么办呀？爸，这媳妇儿没了可以再找，可是爸只有一个。你说你把我养这么大，我让你受了这么多的委屈，谁欺负你呀都不行。儿子，爸，你呀什么都不要说了，你放心，这以后啊，我肯定找一个更好的儿媳妇儿，让她好好的孝顺你，疼你。行，这爸呀，都听你的。